这个游戏当然很有趣，但我好饿，要不要来点吃的？怎么了，女儿？你饿了吗？这里有些热汤。太恶心了。我有一些香肠，要来点吗？亲爱的，你想要什么？有什么特别想吃的吗？奶奶，戴上你的眼镜，这是一只仙人掌。不，我什么都不想吃，我要饿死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提议来个挑战。我想要爆米花。那很容易。爆什么？懂了。看看我的孙女，她想出了什么？少说话，多做饭。喂，没有锅了，怎么办？等等，我有个主意，我需要我最爱的可乐。当然，首先我需要把它喝完。完成了。现在让我们用小刀把铝罐上切下一些特殊的东西，然后把一个蜡烛放进去，这就是爆米花的炉子了。我们只需要把玉米粒放进去。太赞了！我只需要抓住所有的爆米花，否则它们会散落。好了，好吃，不用鼓掌。现在轮到你们了。好的，我们开始吧。我要给安妮做甜爆米花，这些焦糖糖果非常合适。我会把它们和玉米粒放在锅里。等一会儿，我的美味焦糖爆米花做好了，好吃。那很酷，但我有更好的点子。我要给我的孙女做彩色爆米花。我会在锅里放些糖果和玉米粒一起加进去。哇，它们爆炸的好有趣！好了，我的孙女会喜欢的。看来真的很有趣。好的，我需要尝一口。太完美了！哎，别碰，这不是给你的。终于吃到东西了，我从哪里开始呢？试试这个吧。不行，除了味道之外，其他都好，甚至不咸。这个看起来不错，尝一下，相当不错，太棒了！这是什么？彩色爆米花，太好吃了！奶奶做得好。味道太好了。现在我想吃寿司。寿司？好有趣的名字。这是什么？我会做。OK。等等，那是我的鱼吗？首先，我要把鱼切成块，这不太容易，没什么难的。看这里。这很有趣，但我还没有鱼。亲爱的，能借我一些吗？不行。好吧，奶奶，你能分享一块吗？做梦呢！那我该怎么办呢？想到了，我要自己钓鱼。我去钓鱼。好了，这个地方看起来不错。嘿，鱼，来吧，大的和小的都来，当然越大越好。啊，这是什么？一个易拉罐？不，我不需要它。好，再试一次。有东西咬钩了。嘿，那是什么？一个旧靴子。太糟糕了。希望第3次我能有好运。我钓到什么了？终于，耶！现在我要去为女儿做寿司了。哦，我身上到处都是米饭。啊，你真的钓到什么了？我不敢相信。当然，还有怀疑吗？现在是时候开始烹饪了。这是理想的寿司切片，看，和你的完全不同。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我差不多做完了。
我要做一个大寿司，让我的孙女开心。完成。你是怎么做到这么快的？对我什么都不起作用啊！我需要冷静一下。什么？我的菜变成煤炭了！看看你。我们来看看你们做的吧，它们看起来很有吸引力。除了这些，我宁愿尝试这些。这些寿司看起来很棒，而且味道很好。做得好，爸爸。哇，这个寿司太大了，我想尝一下，但我怎么可能做到呢？那真的很不舒服。我不会的，所以我们有了胜者，爸爸，恭喜！哇，现在我想吃点冰淇淋。哦，我知道你会喜欢什么。我要做奥利奥冰淇淋。好主意。最重要的是那个锤子。亲爱的，你还好吗？看起来他疯了。放心，一切都在掌握之中。我用锤子把饼干压碎了，现在我只需要把它们倒进一个玻璃杯中。嘿，让我好好做。现在我们加点牛奶，倒进饼干里，接下来加一根棍子，这很关键。然后就是主要步骤——冰冻。我要吃几颗薄荷味的口香糖，用我的寒气把玻璃杯冷冻。完成，亲爱的，你真聪明。现在轮到我让你惊叹了。我要从自家花园里摘些新鲜的浆果，奶奶的最棒了。现在我们要仔细搅碎它们。我需要强壮的手，一双拳击手套是个不错的选择。快点，奶奶！小心，草莓，你也一样，蓝莓。现在你们知道了，拿着这个。就这样了。我想，那又怎么样？拳击是我的爱好。现在我们又有了一些浆果汁，我去拿一个糕点管和一个冰块，然后神奇的事情就发生了。我们来挤一些汁，然后把冰块填满它，好吃又简单。来吧，劳拉，轮到你了。好，我要做我最喜欢的香草冰淇淋。把奶油倒进杯子里，然后融化巧克力。哦，巧克力，我喜欢它。不要那么快，这不是给你的。我要用水浴来温化巧克力，然后把奶油放进冰箱。劳拉不在，奶奶在睡觉。我来试试巧克力，没人会发现的。哇，美味！我还想再来点。奶油已经冻好了，我只需要放开巧克力。你要把它全吃掉。我只离开了一会儿，我们继续。我需要把冰淇淋沾在巧克力里，这样就有了一个冰淇淋棒。现在我们来加些彩色的浆果酱，这样就完成了。酷！从哪里开始呢？那看起来不错，让我们尝尝。很美味。这是什么？哇，尝起来像浆果冰。这冰淇淋看起来也不错。尝起来更好，是我最喜欢的奥利奥，太难选择了。尽管如此，我还是选了奥利奥冰。做得好，爸爸。哇，我想吃披萨。披萨，好，我们可以做到。如果你真的想吃，那我们开始吧。首先，我要把手蘸上面粉，这样面团就不会粘住它们了。哦，我真希望我没做那个。你能再小心一些吗？让我们转向面团，我把它擀成了最好的意大利餐厅一样。做得好，你来吧，这很简单。哦，看起来我做多了。没错，有点多。那么披萨需要好的酱汁，我要拿些番茄。
你在干什么，小伙子？哦，出了些问题。现在我来教你怎么做。哪里见过没有奶酪的披萨？我们需要更多。我会做最好的菜。哦，我有一个主意，看，奶奶，太晚了。你说的对，是时候睡觉了。我怎样才能得到你？啊，你在做什么？试图拿到我的面团。耶，我做到了！啊！哎呀，我什么都看不见。啊，怎么了？鬼魂，拿这个。啊，没事，我们继续做饭。哦，Nick，你拿到我的面团了，谢谢。现在我要在披萨上加一些意大利辣香肠，我均匀地分布在面团上，再放一些披萨在上面。现在我们把它放到烤箱里。我的披萨无论如何都是最好的。好的，我们把它放进烤箱吧。我希望它很快就可以好。我们的女孩已经有些生气了。啊？什么？我在哪里？等等，我们已经完成了吗？我的披萨呢？那么我应该从哪里开始呢？这是什么？这不是披萨，而是生面团。恶心！啊，我不喜欢这个。这个看起来不错，而且味道好极了。妈妈做的很棒。那是什么？让我们尝尝。哇！好多奶酪，真是我喜欢的。奶奶，你是赢家。我就知道，谢谢，亲爱的。如果好小的一个辣椒啊！我可没那么幸运。这么大一个辣椒，你在开玩笑吗？女士优先，克洛伊，你先。希望不会太辣。克洛伊，加油！还行。不过现在有点辣了。现在好多了。罗拉，你是下一个。闻到就有点流眼泪了。有个想法，如果把它做成鸡尾酒，也许就不会那么辣了。我按下按钮，我的胡椒粉就变成了饮料。直觉告诉我，味道一点都没改变。罗拉，也许这把伞能帮你振作起来。多么愚蠢的事情啊！现在会有人感到不舒服。怎么回事？我的眼睛变成了激光！啊！哎，罗拉，你会让这里的东西都着火的！快点，快点，给你！啊，谢谢你。好在除了雨伞，没有东西被破坏。看来现在轮到我了，我应该快点吃，这样我就不会感觉到辣味了。哇哦！讨厌，你怎么还没吃？哦，我吃完了，我成功了，我在燃烧！亲爱的，我们需要救救尼克！哦，太爽了！尼克，都还好吗？多么可爱的小瓶子啊！我的是大的，哇哦！很好，我很幸运，我喜欢精灵。尽管我的瓶子很小，但饮料很好喝。啊，它是果冻，太有趣了！哎，怎么回事啊？我没办法拿到它。好吧，那就好。你真是个失败者！哎，你可以看一看，激动一下。果冻从瓶子里出来了，嘿，真有趣。这确实很美味。哎，尼克，你可以小心一点吗？不好意思。好啦，轮到我啦。加油！哎，我根本就挤不出来。哎，我有个主意。
我是一个天生的空手道高手。啊，发生了什么？准备好了吗？呀！罗拉，我们现在都被弄脏了。来吧，果冻很好吃。一个迷你的巧克力，太遗憾了。我有一个正常大小的。看我的巧克力，太酷了。好吧，我先来。巧克力很好，但它很小。哎，罗拉，你能分享你的给我一点吗？做梦！我知道我们如何能让巧克力吃不完。在那里切切，然后在这里切切，切下一块，然后移动。哦啦啦，巧克力看起来像新的，但我手里有一块。非常美味，我还会再做几次。我想出了一个这么好的主意。如果你有吃不完的巧克力，我可以吃一小块吗？哎，这是我的，克洛伊，到你啦。终于啊，迫不及待想试试看，但我要以一种特殊的方式进行。我要把所有的巧克力放在一个锅里加热。安全是首位，特别是当你拿一个燃烧器时。完成了。这个味道，是时候试试了。希望它会是很好吃的。太棒了！我有一个想法，享受你的美味吧，克洛伊。看到他的表情了吗？太搞笑了。是吗？给你，尼克。我又是一次坏运气。好吧，我喜欢它。哇，超大的冰激凌！哎呀，太冰了，这也太不公平了吧？好吧，一个小雪糕总比什么都没有好。哦，它都快要化了，罗拉，快吃你的！我会很开心的吃的。太好吃了！让我在棍子上做一个雪糕，这样就更美味、更方便。看起来棒极了。我吃完了，那就意味着轮到我啦。哦不，太冷了。克洛伊，给我尝试一下，我有个主意。你见过冰激凌炸弹吗？看看吧。现在让我们点燃导火线，神奇的事情就会在你面前发生了。哎，事情怎么变得有点不对劲？尼克，你又像以前一样，又搞砸了一切。我有一小块披萨饼，我有一个正常大小的。哇，我得到了一个巨大的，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披萨饼。哎，罗拉，你先来吧。我拿到了它，不过这一块我肯定吃不饱的，但对我的娃娃来说，这肯定够了。我要给它一点零食。相当的美味，宝贝，请自便。罗拉，你现在还在跟玩具玩？我的娃娃，尼克，你没救了。披萨看起来很不错哦。太好吃了，这是意大利香肠，是我的最爱。好可惜啊，这么快就吃没了。我们走吧。哎呀，太重了。这肯定会很棒的。披萨太大，吃起来不方便，我要把它卷起来，这样吃起来就会更方便、更快。加油，尼克，你可以的！太难了吧！最后一块，快点，快点，我们都吃完了。看起来很激动人心，我得到了糖果，太酷了！你看吧，我得到了玉米。红色的你太了，有趣，我想先试试。
闻起来很香，等不及要尝试了。这有点不寻常，但我喜欢。停，感觉像出了什么问题，太热了。辣椒味的泥胎了，真是一个恶作剧。我现在要爆炸了！哦不，栗子，我知道怎么帮助你，小心！哟，这帮到了！谢谢你，立刻。尽管我们对我的泥胎了无能为力，它烧焦了。Oh no！ 确实倒霉，所以接下来我非常喜欢玉米。哦不，需要更多的香料，让我们加一些盐和胡椒，提升口感。太棒了，这正是我想要的。我有个主意。我想我知道怎么快速吃掉这个玉米，找机会转动玉米棒，我只需要用嘴巴就行了。准备好了，这太聪明了，不是吗？我不在乎。劳拉，轮到你了。终于轮到我了，我迫不及待想知道我的糖果味道如何。我来试一个。哎呀，真是个灾难，太酸了，根本无法吃。你在这里干什么？表演魔术？我也有一个魔术给你们看，黄色的给尼克，红色的给丽丝。现在将来会非常有趣。嘿，伙计们，想要些糖果吗？它们很好吃。为什么不呢？给我们吧。该玩乐的时候了，那么感觉如何？美味。等等，我不明白，这一定是颜色使它们变得美味。哦不，还是很酸。想对我们耍花招？没那么快呢。我只是在开玩笑。这是什么？沙拉，恶心！这味道……看来我是这里唯一幸运的人。劳拉，你先来。味道太糟了，我又不是牛，吃草好吧，我别无选择，这终究是个挑战。加油，你会做到的。是的，是的。哦，我有个主意，我有个装了泥土的罐子，我打算种一棵生菜。为什么？你打算用它做什么？等它长出来我再决定，现在先给它浇点水。哇，太酷了，它长得好高，我做的真好。当你假装自己是个园丁的时候，我会试试我的巨型棒棒糖，味道真甜，而且很美味，太酷了。只是吃起来有点困难，我有个主意。停，安全第一，劳拉，带上这个，我们准备好了。小心！哎呦，全碎了。确实，李子，那太酷了。现在吃起来更容易了，我不再需要那个棍子了。最好吃的部分在桌子上了，真棒！我超喜欢的。你们想试试吗？你们得不到的，去吃你们那个臭酪吧。真臭，我要吐了。哇！味道还挺好的，我甚至喜欢它。哦天，你怎么能吃那个？太恶心了！别这样，这个味道没那么恶心啊！你们去哪儿？真奇怪。劳拉，我们需要挽救局面，空气清新剂可能有帮助。我什么都不懂，但这很有趣。做得好。看起来这次我很幸运，一个奇巧巧克力。哇，我最喜欢的薯片，西红柿，好吧。太棒了，我将是第一个尝试。哦，闻起来太美妙了，口水都要出来了，真是太美味了。哦耶！哇哦！手放开，这些都是我的薯片。
我们看看这一次恶作剧后，尼克就不会那么贪婪了。这个主意真棒！准备好了，请随意享用。哇哦！那么美好的一天，什么？我所有的薯片都在哪里？告诉我真相，是你做的吗？真是一场灾难！你完全破坏了我的心情。我其实不太喜欢蔬菜，但没有选择。不，我不会吃生的西红柿，我要把它们做成意面酱。准备好了，这个更好，番茄酱意面要美味得多。现在是尝试的时间了。看起来很美味。这就是我想要的，真的很美味。闻起来好香，那真是太棒了。劳拉，现在轮到你了，我将得到一个绿色的 Kitty Cat， 我以前没见过。哇哦，这是我吃过的最好吃的 Kitty Cat。你那边有什么？这是对我薯片的回报时间，芥末也是绿色的，它不会注意到任何东西。我想一次性吃掉所有的。太辣了，真的很疼。嘿，你为什么要吐出来？哦，那不是故意的。尼克，你的恶作剧反噬了你。哇！现在是什么？糖果，我爱它们。据我所知，黄色的是最好的，我会尽我所能的拿。那么怎么样？哇哦！很酷，看，我要做一个特技，你们喜欢吗？大家看见了吗？是的，是的，尼克，做得好。我有一个鳄梨，所以首先我把它切成2半。太好了，我只需要尝试一下。唉，坏主意，我不喜欢。不过我知道一个很棒的保湿面膜配方。嘿，有几个手指？4个。哎呀，我最好还是要更注意一点。回到我的面膜，我会把鳄梨肉捣碎，然后可以涂在脸上了。看起来一般般，但它能保湿我的皮肤。这是什么？一只小龙虾，它太丑了。我应该怎么处理它？你真有趣。发生什么事了？哎呦，疼！快走开！它在我的鼻子上。看来他不想和我们做朋友。哦不，我的面膜坏了。别担心，反正它也不怎么适合你。小龙虾先生，你可以自由了。我得到一个绿色的松饼，看起来不错。煎蛋，太开心了。生肉，恶心。如果你不介意，我先开始。我想知道它是什么味道。哇哦，我的最爱，巧克力海绵蛋糕。看你这样，没人让你看我吗？我觉得它非常好吃。我怎么吃这块肉呢？我需要想个办法。有主意了，摩擦会让我的手变暖。尼克，帮我一下。好的，不客气。完美，我的牛排快熟了。他怎么做到的？你应该在学校好好学习物理科学。我是个优秀的学生。哇哦！现在我正在吃美味的牛排，而不是生肉。它就像在我口中融化一样美味。尼克，该你了。万岁！终于到我了，我已经饿了，好吧？看起来像是出了些问题，怎么回事？等等，那是果冻，真是难以置信。哇哦，我喜欢果冻，它看起来也很酷。趁尼克不看，我们来捉弄他一下，他肯定没想到会找到真正的鸡蛋，而不是果冻鸡蛋。嘿，尼克，闭上你的眼睛，我会把果冻放到你的嘴里，哈哈，这会很有趣的。1、2、3，哎呦，这是真鸡蛋吗？就是，你太有趣了，哈哈。尼克，你弄脏了。你们在玩得很开心吗？你们觉得怎么样？
确实，妮卡，对你开玩笑很危险。这次我们得到的是饮料，又一次我得到了一些可怕的东西。那是什么？哇哦！到目前为止我都很喜欢，那我就先开始。我喜欢草莓，我最喜欢的水果。这个饮料也很好喝。等等，这个玻璃杯很奇怪，它是用果冻做的，所以我也可以吃掉它。李子，你为什么要吃玻璃杯？哦，对，别注意，尼克，该你了。好的，让我们看看是什么。这个液体有点奇怪，那是蜂蜜。看起来很恶心。你说的对，我有点过头了。哦，什么都没有了。唉，劳拉，该你了。好吧，我本来不打算喝那个，但是看来我不得不喝了。真恶心。好主意。一切都会完美的。我是恶作剧之王。这个味道。加油，劳拉，振作起来，你会设法喝完的。看，表演开始了，就是这样。我从未有过的意志坚定，我喝得越快，它就结束得越快。奇怪，这次它的味道不同，很辣。那么我们的计划失败了。这么多食物，为什么？你现在就会知道，我的午餐盒里没有三明治，这是你的第一个任务。什么三明治？好选择，我恰好有一个拿手的食谱，一片简单的面包，太无聊了。我要在里面做一个炒蛋，完成。在煎的时候，我有时间切其他食材。这么多的西红柿，看起来真的很美味。现在让我们把它放在一起，馅料越多越好。重要的是要加酱汁，然后把我们特制的带炒蛋的面包片放在中间，就这样。那么谁是这里的大厨？看起来相当简单。你说什么来着？带馅料的面包。我觉得这些蔬菜会很合适，我也不需要切它们。就这样，几秒钟，我的三明治就做好了。确实，烹饪不是你的强项，你怎么能吃这些蔬菜呢？可不好吃。我要做一个最好吃的三明治，甜的。我会用巧克力代替面包，然后用柔软的棉花糖作为馅料。让我们看看你做了什么。这是什么？看起来不像三明治。哇哦，这个三明治看起来好多了，而且非常好吃，我喜欢。一个巧克力三明治，非常有创意，我喜欢甜食。美味，安妮做得好。毫无疑问，我要选巧克力一个，这太简单了。给我做一个焦糖苹果。我们怎么做呢？你在开玩笑吗？奇怪的选择，我们得去做。我来开始。做焦糖太难了，它是由糖制成的，我不会把事情搞复杂。哦不，糖粘不住，我知道怎么改变它。我需要胶水。安妮，这个不能吃。那又怎样？至少它是粘的。你们为什么那样看着我？哦，看来我也粘住了。可怜的你。现在轮到我开始烹饪了。我要做一个真正的焦糖，虽然不容易，但很快。加几滴着色剂，焦糖变成了鲜红色，已经非常漂亮了。我要做的就是把苹果放进去，让它冷却。就这样，现在让我们用色彩繁多的浇头装饰它。真
好看，尼克肯定会喜欢的。是的，很酷。现在轮到我了，我有一个主意，如何让这道菜更有趣。首先，我把苹果切成4片。现在，让我们开始做焦糖。这些盘子非常理想，让我们把焦糖倒在每个盘子里，每个盘子上的量都相等。现在最重要的是加入不同的着色剂。我把苹果分别蘸上每种颜色，这就是我漂亮的彩色苹果片。我会用星星的浇头装饰我的菜。太棒了，我可以上菜了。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哇，我的苹果好丑。尼克，我们准备好了。哦，天哪，这是什么？我要的焦糖苹果，不是胶水苹果。接下来是什么？哇，好漂亮，闻起来不错，看起来也很酷，长起来很美味。哎呦，好痛！焦头很好看，但太硬了。我希望第3个苹果会更好，看起来像图片上的。不知道味道如何？对，这就是我想要的，他是赢家。哦，尼克，谢谢你，我真的很努力。嘿，现在我想吃薯条，你们能做吗？没问题，做薯条再容易不过了。首先，让我们去皮，手指轻轻一划，土豆就被剥皮了。我们把它切成小片，再加入更多的香料，这样土豆会更有味、更美味。可只需要炸一下它们，成分我完全忘了。你选错了时间。顺便说一下，我知道一个不寻常的做土豆的方法，秘密在于我切它们的方式。现在我把一根串穿过土豆旋螺，这个结构要放进热油里。不管你怎么努力，你都赢不了我。我的私人厨师知道最好的薯条食谱，我只需要照着它做，我肯定能赢。土豆削好皮了，我只需要切一切。古斯塔夫，下一步是什么？好的，我把培根放在锅里炒一下。现在最重要的是，没有芝士酱的薯条，还算薯条吗？谢谢，厨师，你真的帮了大忙。我要把它好看的放在盘子上就好了。我的薯条也做好了，棒极了，再撒一点香料就更好了。闻起来真好。嘿，烧焦了。确实。哦不，我的整道菜都变成了碳，我只好这样端上去了。好吧，我们这有什么？碳，不用了，谢谢。这是什么？这里有整个午餐，培根和我最喜欢的芝士酱，太棒了，我喜欢。哇，如此独特的薯条，我从没尝过这样的东西。让我们看看，还不错。劳拉，不管怎么说，你的菜是最好的。我想吃点甜的，你们能给我做个纸杯蛋糕吗？很高兴为您服务。当然。我想起了什么，我的笔记本里有一个美味的纸杯蛋糕食谱，就是这个，太棒了！拿过来，我更需要它。慢着，我先找到的。你真是太固执了，还给我！我告诉你，哦，你看看你做的，现在我怎么看食谱，全都毁了。我有个主意，有一种用饼干快速制作纸杯蛋糕的方法。我把炼乳加到饼干碎片里，越多越好。现在让我们好好把它捣碎。我的纸杯蛋糕面团差不多准备好了，
我可以想象到最后的效果，似乎还缺点什么。对了，我要做一个胡萝卜海绵蛋糕，美味又健康。把所有材料搅拌均匀非常重要，这样胡萝卜才能均匀分布在面团里。我把它倒入模具，准备开始烘焙了。面团太白了，我们来改进一下。可可粉会有帮助的，它会让我的海绵蛋糕变成巧克力色，而这个巧克力让它尝起来更美味。理想的面团，现在是放进烤箱的时候了。很好，一个纸杯蛋糕就够了，这足以说明它是最好的。OK。几分钟就够了，就这样，是时候取出来了。我的纸杯蛋糕底已经准备好了。我记得我奶奶以前给我做过这种甜点，那真是美味。虽然它看起来不太整齐，我的纸杯蛋糕看起来有点无聊。我知道怎么改进，加一些柔滑的奶油芝士，再好不过了。再加一个果冻蜘蛛，酷！安妮，你真是够了。不过我的纸杯蛋糕里会有胡萝卜酱作为馅料，那太美味了。Nick，我们准备好了，终于，我迫不及待要尝试了，闻起来有趣。啊，这里有胡萝卜，糟糕，恶心。希望其他的不会让我失望。这个看起来很奇怪，但闻起来不错，我要尝尝。啊，不行，这个纸杯蛋糕不怎么好吃，希望最后一个会更好。这是什么啊？一只蜘蛛。等等，这是用果冻做的。安妮，又是你的恶作剧，看看你自己，看起来是个巧克力。我喜欢巧克力。哇，这是我吃过的最好吃的纸杯蛋糕。安妮赢了。我想吃 KFC 的鸡腿，烤鸡肉太不健康了。我有个更好的选择，我用茄子做鸡腿，先把它削皮。现在最激动人心的部分，用刀切一块形状像鸡腿的茄子，用鸡蛋和面粉制作外衣，然后把它们放进锅里。太好了！很明显，没有哪种蔬菜能比得上真正的鸡肉，特别是如果烹饪得当的话。我有一个特殊的外皮材料，多利多滋，我想知道它们有多辣。我的脸都在燃烧，小心！哇，这正是我需要的。我要用搅拌机把它们压碎，我会多放一些。希望尼克喜欢吃辣。准备好了，这味道即使我不能赢，至少我可以看到尼克的反应，这会很有趣。哦，这生肉，我讨厌摸它。我有个主意。喂，我需要快速送货。哇，真是够快的，这就是我毫不费力的做出鸡肉的方法。你做的可疑的太快了。真奇怪，我的差不多鸡肉快做好了，我会好好摆盘，让他尝尝。太好了，我好饿，我先尝这个鸡腿。太恶心了，这甚至不是鸡肉，根本不能吃。我想要真正的鸡腿。这是什么？哦，味道好浓烈。OK。味道还不错，但有些不对劲。哦，天哪，太辣了！计划成功了。哇，真难受。好吧，还有最后一个。这正是我想要的，尝起来就像真的是肯德基的。劳拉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我一直知道我擅长烹饪。最后，我想要一些果冻。你的时间从现在开始。你又来提要求了。不过我知道怎么做最美味的果冻，主要成分是吉利丁，说
说明上说我需要加水煮沸，我们开始吧。在吉利丁膨胀的时候，我会准备我的未来果冻的颜色。亮丽的颜色是美味佳肴的一半。吉利丁准备好了，现在我把吉利丁水倒入特制的模具里，放一会儿凉。你们做的怎么样？我在做最可怕的果冻，我用我最喜欢的黑色着色剂，差不多好了。缺点什么？有主意了，我要加一些果冻虫在这黑色的混合物里，它们看起来就像在泥里，是不是很酷？我不记得怎么做了，我就照着别人做。为了保险起见，我会加多一点吉利丁。着色剂也不会有错。哦，我好像遇到困难了。没什么奇怪的。无论如何，我也做不好。俗话说，看一眼就会流泪。我的果冻球已经凝固了。不错，而且我的美妙甜点也准备好了。那个，这一切都如此美好。我从安妮的果冻开始，闻起来很酷，味道如何呢？太酷了，我喜欢。这是什么？虫子？等等，它们是也可以吃的。哇哦！这有点奇怪，勺子派不上用场，我还是用手吧。哇哦，看这个，摸起来就像真正的粘土。他似乎喜欢它。嘘，瑞克，你是不是忘了什么？对了，是的，正在尝试。它们太酷了，有趣，闻起来好甜。太酷了，就是啊，我选它们。是的，太好了，我是赢家。不管你做什么，怎么做，只要享受过程就好。订阅欧啦啦，点赞视频，观看新故事。